创意理财尽在运通。投资朋友大家好，欢迎准时收看今天的稳操胜券节目。好，那当然今天是礼拜三，明天礼拜四礼拜五，这个大盘呢，可能会发生这个惊天动地的一个转折哈。那为什么？因为这个最近啊，你看那个利空啊，来冲击台股啊，可是台股啊，目前为止在低档区啊，都有那个多方啊，进行所谓的防守。那券空单啊，对台湾呢没有信心的这些放空的人啊，那券空单从50万啊一路大增到我们现在看到的一个数字啊，63万张。好，那这么多的一个空单啊，这个水位满了之后，这个大盘啊，嘎空手啊，嘎空头，一路就嘎上去了。啊，那当然现在有人跟你讲的话，你可能不会相信啊。啊，可是你未来。好，我相信这个如果成真的话，那你现在去做动作，你应该就赚得到钱哈。那大盘目前为止当然是属于一个区间啊，未来会突破，因为要嘎空单、嘎空手嘛哈。那大盘上面现在有最主要的四个族群啊，是投资人比较喜欢去做的哈。第一个族群叫元宇宙概念股，今天2388的威盛，今天股价。再创波段新高，都涨到分盘交易了，它还是要持续的往上涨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趋势没有改变，所以说有时候你看到很多的股票涨一倍了，你就认为说它不起啊，结果后面跌破你的眼镜，它持续涨，就是这个道理，就是这个道理啊。第二个族群是哪一个族群？它叫做这个光学股。今天的联益光啊，今天的嘉陵啊，今天的玉金光啊，阳明光都大涨，尤其嘉陵跟联益光今天呢、都来到所谓的涨停板。嘉陵是属于一个底部起涨，联益光是属于一个形态突破的。好，这两档股票你自己去做出个比较啊，我相信你越比较经验值越丰富，未来就有机会怎么样大赚啊、对不对？那第三个族群的话，我们就看到所谓的网络通讯，网络通讯里面的股票，比如说神准啊，这个最近创新高啊，后起之秀啊，叫讯州，讯州昨天涨停板，今天涨了6%，这个都是现在才刚，现在进行式啊，包含这个3081的联雅，这个都是现在我们所看到的空方转多方的一个标的。那第四个族群的话，就是所谓的航运类股，还没有涨，还没有涨啊。那后面，我们就开始要布局了哈。所以说你要，是看到本节目，你长期对严老师的操作跟想法，对不对？老师试图去改变你啊。股票市场面操作啊，如果说你想的越复杂，你可能怎么样？你操作上面就会想东想西啊。如果说你想简单一点，我就是想要说在股票市场里面稳健操作，我就是想赚钱，但是老师还是要讲一下了哈，耐心操作这个很重要，如果说没有耐心来到这个股票市场里面啊，往往都会发生一些你想象不到的事情啊，所以说严老师对于会员的一个要求啊，就是一个口令一个动作啊，那当然今天有两通简讯，在。本电台这个电视台运动产业台跟大家分享一下哈。那本节目仅供参考不针对不特定的人来讲到一些股票，大家就开始抄了。好，相信这一档股票你应该不敢抄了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来这支啦，这支你敢抄不？2388威盛这是今天的简讯两级会员老师有没有？我拿证据给你看嘛。这一级会员是普通会员，这一级会员是单股会员。严老师会员里面就这两级会员是最多的啦。威盛为什么我不卖？为什么我不卖？老师，我跟你讲你太过分了今天再创波段新高啊！
老师，你为什么你不卖？那我还要问你，我为什么要卖？你去买进或者卖出一定有理由嘛？那你告诉我，你叫老师卖的原因是什么？啊，最大的原因老师起上这样啦，哦，这要四十块啊，啊，起到八十块啊，翻倍了。你怎么会想说它还会再往上翻嘛？对不对？再往上翻嘛，怕什么？这看得懂股票的人真的在这个台湾的证券市场里面真的不多啊，啊，反而是啊这个吹牛的，胸口碎大石很多啦，是每天赚，啊每天涨停板，啊那个他的会员看到他老师在台面上面表演哦，都吓死了，吓死啊你知道不？啊手里底一支拢无，看因老师在顶头定睛看啊，定到这欢喜的你知道不？啊，这投顾业的一个乱象啊，真的有时候没有办法改变啊，我们就只能要求自己了，好不好？严老师会员哦，来，请注意哈、哦，来，这支，哎，两级会员哦，最普通的会员跟单股会员有没有？有啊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啊，赚钱赔钱你很清楚啦，刚刚电脑萤幕给你看啊，创新高嘛，翻一倍了。啊，你不要说老师，我是你的普通会员哦，我参加你哦，赚不到钱，不可能啊。你要卖，今天卖掉，尾盘你卖掉，你还是赚的、啊。就拿今天而言的话，涨个5%，100万啊，也有5万块嘛，对不对？那第二通简讯就更吓人了。老师不是要拿出来吓你，你知道不知道？这是真实发生的事情啊，就在今天啊，就在现在啊，啊，拿给你看没有关系，你猜到的千万不要动作啊。我们先声明一下好不好？来，一样。这通简讯是早上9:17，啊，第二通简讯是早上9:23，一样是这两级会员呐、啊、哈，这两级会员今天哦 ，Chucky 看后 Lucky 你知道不？普通会员、单股会员哈，来这个 key 停啊，来导播拉近，怎么样呢？一结尾的，来我直接签名好不好？你们很喜欢叫老师签名，签名啊，一结尾的，亮灯涨停板，再创波段新高。这边一定有指令的告诉你哈，那有人说老师我要卖掉，啊卖掉当然可以啊，今天这个股票你随便卖好不好？随便卖，我希望你最早可以赚10%，我这样讲应该不会过分吧？不会啦哈，你有没有发现啊？老师拿出来验证的一些简讯啊，都是一些最普通的，啊普通会员呐、啊，单股会员呐、啊，对不对？从来不会拿那些宇宙会员看不到的会员呐、啊。在这个台面上面讲，我认为没有意义啦。做人啊，反求诸己啊。哦，我对于本身自己的要求上面是很高啊。哦，我对别人要求当然也可能会严厉一点。哦，但是这个就是所谓的人格的一个养成啊，哈，在股票市场里面注重这个数字，啊，帮助人家与人为善，啊，这个都是我们啊在金融市场里面操作，啊，应该有的一个基本道德啦，哈，来。先恭喜严老师两级会员哈，来这个一结尾的这张股票，好亮灯涨停板再创波段新高，按照指令操作，好就可以了哈。来本节目大盘分析，来我们就求准好不好？好，大盘分析你都没办法求准的话，你叫个股分析你怎么可能会做得到嘛？那老师你要点名啊，啊，今天这张字卡你要看仔细啊，元宇宙概念股现在开始转强了，开始一样轧空。光学镜头目前为止7、8、9这三个月旺季效益你要注意，后起之秀叫做网络通讯，今天的讯州、神准啊、联雅再创波段新高啊，这三个主金先做啊，航运类股自己不要乱做，自己不要乱做啊，跟上严老师脚步就对了啊，航运类股操作上面很难做，买点卖点一定要很精确，你自己不要走，你来催我啦，你来找我就对了啦，好不好？我能帮的我尽量帮啦。好，那其实投资人认识严老师，大概都是从这档股票开始的，叫百元呐，对吧？百元呐，啊，能赚几根你自己赚啊。可惜的是什么？可惜的是什么？他们就不认为说老师这个股票20块钱翻一倍，翻完一倍再一倍，所以说。他在操作这张股票的时候赚的很少，很可怜，赚一点就跑掉了。老师有没有做？哦，真的，我就拿证据给你看了、啊，对不对？百元啊，老师啊，我这个哦，每天在旁边看，
那你看了之后，对不对？我希望你赚钱啊。那今天又来一档股票了，对不对？叫建达出奇蛋，来这边有没有叫你重压？有哈，这是7月28号的建达出奇蛋，这是今天的建达出奇蛋，有没有？越涨越多，越涨越多，涨到最后你不敢买了。包含这个百元是这样子，对不对？包含这个建达也是一样，每天涨，每天涨，啊、哦，所以说投资人很可怜啊。买到一档标股哦，那他就不敢报，啊，有些股票你参加严老师，你会发现哦，这个有时候股价创新高，老师一样没有卖，啊，举个例子啦，好不好？刚刚跟大家讲过的，好不好？来啊，比如说，对不对？威盛嘛，创新高，来，老师应该没有卖了哈。这档股票今天也是一样，涨停板再创破断新高，我也是没有卖。应该说，我是希望说操作的部分能够尽量的帮助投资人啊、哦。赚得越多越好，好不好？再举下一档股票，啊，威盛，7月20号送给你的，啊，送给你的是吧？来，来，啊，我们不要讲说从前怎样了，好不好？今天呢、啊，啊，今天的简讯已经给你看过了，好不好？啊，前波高点77.7，今天来到81块钱，啊，看到了哈、哦，啊，老师，你有没有那种光？今天光很强。啊，老师有啦，联益光，啊，重压，啊，有简讯的、哦，我先讲哦，啊，这是我们手中有的股票哦，来，今天的联益光，来看一下，啊，这开盘还开在平盘以下呢，啊，不敢买是不是？啊，不敢买，你不敢买，我来买啦，好不好？9点半以前就拉到涨停板了，好不好？那我们的会员好不好？手中有这个的。有这个联益光的老师要恭喜你，好不好？那我们今天好，另外来公布一档股票，好，这档股票今天要不要公开一下？当然要了哈，因为两天两根涨停板哈，我们不希望说大家去追价了哈，给大家看一下，来做资通的哈，安基资讯啊，对不对？一天一根涨停板啊，这个第二天呢、啊、也是一样，好不好？老师操作的逻辑没有改变哈，一定是要买在底部，好不好？底部要重压了。底部要重压了，好不好？买个30张、50张了，好不好？你自己看一下，好不好？因为这个成交张数也不是很多啦。好，我常常讲说布局的一个观念啊，像这个股票也是一样嘛。好，你买在低档区，你布局嘛，甚至说今天开盘价只有24块钱嘛，对不对？你可以站在买方嘛。这种股票真的好，它是属于一个上升轨道的。你可以买在别人不敢买的位置区，这个地方敢买的人不多啦，但是拉回的地方真的买的人就比较多了，好不好？拉回就是买了哈。那当然今天创新高，啊，我认为说这个股票还不要卖啊，还不要卖。我认为它未来还是会往上涨嘛，啊，只是说它在上涨的时候，对不对？它的时间花的比较长啦。你如果说你不，比如说你没有参加会员，对不对？这种股票的话，你就是买下去，对不对？啊，只要没有跌破，只要没有跌破，只要没有跌破，你就爆就可以了啦。哦，所以说这个操作上面有时候不大需要很多的一个技巧了哈。那大概明天后天开始，这个大盘就会出现所谓的关键性的一个转折哈。来，市场永远不会错，哎，错的都是你个人。啊，市场不会错啦，不管是多方还是空方啦。啊，顶尖操盘法告诉你所有的一个技术分析，包含基本分析一个内容，量价筹码面。一定要按照我们的准则来操作，达华师也告诉你啊，只在适当的时机点来进场，找到最强势的股票来操作。什么叫做强势的股票？像这个联雅啊，联雅，这叫联雅啊。昨天公布简讯了，对不对？啊，你看到了吗？创新高，今天有没有再创波段新高？有了哈，这个就是所谓的啊，这个趋势股哈。前面业绩都很差啦，你不要等到业绩转好之后你才进来哦。我先讲哦，很多的股票啊，就像我们这张图卡一样啊，啊，杰克里佛摩讲的，啊，他利用这个金字塔操盘术、金字塔操盘法里面的准则去做，啊，在美国股市里面大获全胜，赚了1亿美金。你要想想看呢，那时间很久以前呢，那50亿美金算很多哎。现在巴菲特算什么啦？真正行家叫做杰克·里佛摩，
小名叫做李文斯顿，外号叫做投机小子啊，这个才是股票市场里面的鳄鱼啊，大只你知道吗？口鱼你知道吗？小时候有那种鳄鱼蚊香啊，对不对？哦，这也是一个金融巨鳄啊，啊，注意啊，赚了1亿的美金啊，这个才是你要去学的东西。巴菲特哦，我跟你讲哦，小咖啦，哦，对，巴菲特没有成为传奇嘛。现在大家在讲的，我们业内在讲的就是杰克·里佛摩嘛，李文斯顿嘛，投机小子啊，棉花大王嘛，这些都是他的外号啊。经历了好四任的美国总统，对不对？美国总统还拜托他，哇，阿里美赛棒康厉害哦，哦，他不会跟我们的金管会，哎，最近好像要限空令了，对不对？这个美国总统私下跟他讲，哎，你不要放空哦，因为他放空对于这个美国当时的股票市场啊，啊，这影响性是很大哦。我再提一个知名的人物啦，哈，摩根大通听过没有？摩根银行，摩根银行的创办人以前跟他借过钱，为什么薪水发不出来？你就知道他在股票市场里面三个字：快、很准啊，就是利用这个东西啊。啊，老师你学会没有？我还好啦，李老师是利用这个啦，来，这个也不错啦，啊，推背图，啊，唐朝的袁天罡的，啊，推背图，啊，传到明朝的话就变成刘伯温的烧饼歌啦，哦，都一样啊，都是对于这个大盘未来趋势啊，哦，那有一些准则啦，哈，啊，元宇宙概念股要小心了，宏达电开始转强了，位数也开始转强了，啊，之前位数有赚到钱，对不对？那老师要恭喜你，对不对？元宇宙概念股还有什么？还有阳明光，啊，阳明光来到100块了，啊，今天的先进光，啊，先进光股价也创破断新高了，啊，都拿出来跟大家来验证一下，好不好？那当然，这个老师预估了哈，我的想法了哈，礼拜四、礼拜五的话，我们一定要进场，你拦都拦不住我，而且这档股票我要带领我们所有。这个哈，所有的有缘人，包含现在你在看老师节目的啊，这些投资人哈，那我们八月份我们就是会开放啊，这个100位啊，100位的投资人啊，来帮严老师见证一下，我们买进的股票有没有办法啊马上涨停？我们买进去的股票在未来会不会一直涨啊，直到翻倍？啊，所以说老师今天征求前面100位多吗？不多啦。以我们运通财经台啊，严老师的一个固定粉丝而言的话，真的啊，非常多啊。但是今天的机会你要把握哈。第一个电话等一下拿起来拨通以后留下姓名跟联络方式啊。第二个 QR code 还没有扫的，你赶快登记啊。我先讲哈，电话拨了 ，QR code 扫了，好。基本资料要留以外，还要办好手续，啊，办好手续，啊，我们才会带你操作啊，我们就全线开放，好不好？全线开放给大家了哈，来，啊，这个涨太多的就不要再追了了哈，有赚的恭喜你了哈，今天的建达出奇蛋哈，来，还会不会涨？拭目以待，还会不会涨？拭目以待。今天严老师的会员来连一光，恭喜你大赚，啊，啊，还没有赚到的。赶快来找我，好不好？赶快来找我啦！这是严老师会员的啦，啊，不要看到节目在操作哦。我先讲哦，今天老师试出最大的诚意，好不好？一年就一次的机会，庆祝联谊光大涨。老师一年就一次最低门槛，老师一年一次最低的门槛，只收一个月。好，今天直接把电话拨通，好，留下姓名联络方式哈。那明天要进场的股票是一档全新的网通概念股里面低价股的。你可以买50张，买100张，你尽量买，啊，尽量买，你不要客气 ，Kiki 你吃不着，啊，但是机会只有一次，好不好？先讲清楚哦，只有今天哦，只有今天哦，来，好，来，还没有扫描 QR code 的，先扫描，网通概念股8月的标王之王在里面，就在里面，好，扫描之后留下姓名联络方式，明天早上9点半以前，1对1直接通知你。打电话进广告。就是不要错过任何一位名师。
手机扫描 QR Code 锁定运通财经台频道，24小时帮您解盘。轮源投顾严分析师擅长基本面研究，资历完整，拥有20年丰富的股市经验，历经多次万点与空头，积极拜访公司透视基本面，带领会员领先布局，透析大盘结构，掌握台股走势，产业深度研究，前景洞烛先机，严格风险控管，带进保证带出，集中火力，快速累积绩效，灵活攻守，是您追求财富路上的良师益友。速专线02-2321-9933，2321-9933。轮源投顾精准掌握台股趋势，帮您确实下好每步棋，长期布局投资战略，帮您达到最佳投资报酬。洞悉盘势，策略选股，轮源带您引爆投资最佳契机。赢家专线02-2321-9933，2321-9933。有人跟我告白，我拒绝他了。从那天开始，他每天出现在我附近，还会发很多奇怪的讯息，怎么办？别担心，从民国111年6月1日起，此类跟踪骚扰行为都属于犯罪行为，被害人可提出告诉，警方也会对加害人开出书面告诫。2年内再有跟踪骚扰行为，被害人可向法院申请保护令，违反保护令者可处3年有期徒刑，携带凶器者最高可处5年有期徒刑。追求心仪对象，请尊重他人意愿，杜绝跟踪骚扰行为，请打110报案。内政部警政署关心您。欢迎回到节目现场，那不要看这个今天大盘啊拉回修正哦，那扣掉这个台积电点点，其实今天也没跌啦。那63万张的一个券空单啊，老师要提醒你啊，不要这个日子啊好好的不过啊，你去后花不爱鬼，你知道不？啊，早去放空啊，可能要睡公园了。啊，已经很久了没有去睡公园了。啊，之前那一批睡公园呢，真的是忠实的一个粉丝去睡公园呐。8000点嘎到18000哦，真的造成了全中华民国的一个大笑话，真的是笑话啊！然后18000点翻这样翻多的，呵呵，真的很好笑啊！真的，那现在又有人要试试看这个公园啊，啊，这个蚊啊哦，那个蚊子多不多啊？那老师郑重的啊呼吁大家啦，公园真的不要去睡啦，你不要说等到这个大盘涨上去了。你说老师，你都没有告诉我，我现在就告诉你啊，对不对？今天8月10号啊，啊，父亲节刚刚过啊，8月10号、啊，老师直接告诉你啊，不要去放空啊，很危险，好不好？很危险啊！来，做多啦，做多啦，未来买元宇宙，啊，买光学，啊，买这个网路嘛，对不对？等到航运类股涨上去了啊，再把资金抽回来嘛，就那么简单，啊。网路，华星光，华星光，啊，今天华星光还在创新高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该卖的你可以先卖一趟了。光环的话，对不对？价差操作就可以了啦，都跟你讲过了，哦，啊，注意哈，旧的标股会消失，啊，会消失，新的主流会出现，周而复始，有没有？这个是不是新的？啊，未来这个也是新的啊，哦。旧的先做完啊，新的，对不对？周而复始啦，你不要把股票市场里面想着说，老师这个、哦、这钱很难赚，真的没有那么困难呐、啊。你反而要放轻松啊，你不要把什么事情都看作很难啊、哦，这样子的话对你心里面啊、哦、就会有挂碍。但是你也不要把什么事情都想得很简单啊、这个中间还是。有功夫的，你知道不？要是今天真的非常这个真诚的邀请大家来共襄盛举，前面100位的打电话的啊，扫码 QR code 的老师真的会帮助你啊。那百元啊，下一支百元好不好？做下一支百元啊，做下一支的建达处起蛋、啊、好不好？
啊，做下一次的联谊光了，好不好？啊，先恭喜老师的会员两级了哈，要卖随时可以卖。啊，今天的话老师最大诚意了哈，来看清楚哈，一年一次最低门槛就在今天，只有在今天我们运通财经台你看到的绝对就有哈。那麻烦今天电话啊，电话麻烦大家今天一定要拨通，电话很难拨，你赶快拨，先啊先把名额先 hold 住哈。那八月的标王之王全新的啊这个网通概念股。就在这边，要的话赶快扫描 QR code 好不好？先扫描，先把资料先拿到，先扫描，先把资料先拿到，留下姓名、联络方式，啊，发动点一对一直接通知，我们明天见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人生动不动都在竞争，打败懒得动，动不动就爱水蛮牛。轮云投顾严分析师擅长基本面研究，资历完整，拥有20年丰富的股市经验，历经多次万点与空头，积极拜访公司透视基本面，带领会员领先布局，透析大盘结构，掌握台股走势，产业深度研究，前景洞烛先机，严格风险控管，带进保证带出，集中火力，快速累积绩效，灵活攻守，是您追求财富路上的良师益友。就专线02-2321-9933，2321-9933。轮源投顾精准掌握台股趋势，帮您确实下好每步棋，长期布局投资战略，帮您达到最佳投资报酬。洞悉盘势，策略选股，轮源带您引爆投资最佳契机。赢家专线02-2321-9933，2321-9933。现在上 YouTube 订阅运通财经台，任何时间、任何地点，一机在手，走到。